好，家们周末愉快。欢迎深蓝的海，欢迎5260，欢迎洪先生，欢迎我们直播间家们，欢迎吴凡哥，刚开播家们，带个指甲啊。来生愿做一朵莲，静静盛开在佛前。欢迎山五哥，山五哥好久不见了呀。谢谢大家的灯牌，家们来到直播间帮无双点个灯牌，点个关注，上个花花草草，占个日榜好吗？谢谢家们的点赞。哦，剑总来了呀，欢迎剑总，剑总来了，欢迎欢迎欢迎。吃过午饭了吗，剑总？你看你一来我指甲都掉了。吃的馄饨吗？这么激动。对，刚才我去拿东西吵，怕这边不希望不难受，我没办法，只能蹲下去剪指甲。看到你了，指甲都掉地了。欢迎理查德哥哥，理查德哥哥中午好。建总，建总是吃的馄饨吗？建总，欢迎我瑜伽姐姐，观音手，这样就是小美女，谢谢大家认可支持。那里爱是吗？不是，那差点会被你们看到，不好，会走光。占个榜，建总，前排就坐，给我点面子，我前排需要有一点级别的大哥在上面给我占占榜，好吗？来一曲《别知己》，家们开场，给大家发个福袋。哎呀，欢迎大家来到无双的直播间，《别知己》扣一波一，想听一曲《精忠报国》扣一波二。谢谢建总帮我占榜，对，帮我占占榜啊，这样榜单看得漂亮一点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来一曲《别知己》开场。理查德哥哥往前占占榜，下面把我们的掌声六六六赞赞点起来好吗？感谢震动上，谢超哥帮我占占榜。
哇，你看我们大哥一降档，我人气流量都立马上来了。谢谢我新哥，感谢理查的哥哥，知道我是你第二号麦。谢我剑总，感谢商务哥，谢谢 Hello， 感谢这么多男神为无双站榜，谢谢我们直播间所有无双家们在帮无双点赞，谢谢家们的登台，感谢大家上小星星、花花草草或者热气球，还有我们的人气飘飘帮无双占个日榜啊！谢谢大家，接下来我们来一曲《精忠报国》好吗？想听《精忠报国》，我们扣一波掌声，我们一曲来，尤其在无双开场的时候，我们尽量弹一些这个上流量的曲子好吗？开场前半个小时对无双的直播间的流量来说特别特别的重要，谢谢大家。半个小时以后我给大家点曲好不好？我先按照自己的节奏把我们的有流量的曲子做一做，弹一弹，家们好吗？理解快播，理解家们，给我们一二三号麦男神点点关注，还有上流量的曲子。对对对，是的，开场前半个小时四十分钟特别重要。扣一波一，想听一曲英雄泪，扣一波二，我们继续弹曲。欢迎我香墨姐姐，香墨姐姐来了。理查的哥哥说什么？这应该是传说中的木头弦琴吧，传说中的整蛙针。好，那我们来一曲沧海一声笑，感谢我们榜上的大哥们，新哥、
理查德哥哥、山无哥、剑总，谢谢专业生产玻璃网哥哥。欢迎唐眼小号，家们给我们唐眼哥点点关注啊，他也开播的。来，我们来一曲《沧海一声笑》，感谢我们所有无双家人们，感谢家们为无双点亮灯牌，家们把我们的赞赞加速点一点好吗？沧海一声笑，滔滔两岸潮。鼓励，欢迎大家来到无双的直播间，谢谢我们大哥们的捧场支持。你看我今天的流量就保持得特别的好，是美女还是帅哥？我是公子，是无双。谢谢我新哥，感谢新哥这么霸气的守护，感谢新哥，谢谢我理查德哥哥，感谢理查德哥哥，家们给我们一二三欢妈点点关注，谢谢商务哥，感谢剑总，谢谢生产过滤网，谢谢 A 哥，谢谢枫叶，感谢家们的支持。接下来给家们发个福袋啊，家们点了关注帮无双上个灯牌，无双给大家发个福袋。接下来我们来一曲她是剑灵公主，来一曲来跳舞扣一波一，英雄泪扣一波二，我们继续弹曲。家们把我们的赞赞点一点，谢谢大家的点赞支持。哇，今天大哥们帮无双站榜，我的流量保持得特别好，特别有牌面。谢谢大哥们，也谢谢我们直播间所有带有灯牌为无双点赞的无双家人们，辛苦了。来一曲英雄泪，扣一的是英雄泪是吧？是英雄泪吗？好，英雄泪，这眼神太犀利，大哥们就喜欢我这么犀利的眼神。我要去练木头弦琴了。
听完再去练。调个音啊。英雄嘞。感谢新歌是李唱的歌曲，上歌曲我见总，谢谢所有无双家人们，英雄泪走曲。首曲的，我们想听一曲，想听一曲《铁血丹心》扣一波一，想听一曲《月满西楼》扣一波二，想你的时候问月亮扣一波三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李叉的哥哥，感谢少哥，感谢我建总，谢谢我们直播间所有家人们，谢谢专业生产过滤网哥哥，家人们点点关注，制造业的彭于晏，欢迎欢迎。扣一的是铁血丹心是吗？月满西楼可以，我们先弹一曲月满西楼。我把音调一下，今天的音怎么有点不准呢？
谢大家的灯牌支持鼓励，我们来下一首曲子《月满西楼》。太像范冰冰了，我哪有范冰冰漂亮？人家是国际女神，我只是一个无名小卒，很棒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来一曲《月满西楼》啊。咱们把赞赞点一点，谢谢大家的点赞，太像双儿了。月满西楼，捧场哇，太给面子，太给台面了！家们扣一波欢迎，欢迎明哥，明哥来了，我们三号麦，明哥，为我们明哥来一首曲子，《追梦人》送给明哥。
洒脱，眼睛犀利，欢迎明老大，是我们狂哥的好兄弟啊，明哥，谢谢明哥，欢迎明哥，加满快播，欢迎。送给我们来首民歌，谢谢民歌捧场，感谢所有无双家人们，欢迎大家来到无双的直播间。民歌有什么想听的曲子吗？点个曲呗，民歌。音乐太美了，感谢所有家人们的支持，谢谢麦饼。明哥昨天破费了，破费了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明哥，明哥有没有想不想听想你的时候问月亮？我说再给你来一句，昨天晚上你看这么捧场，我一首曲子都没给明哥弹呢。想你的时候问月亮，给明哥来一曲，咱们怎么样？觉得可以，我们可以不掌声。我把音调一下啊。对，昨天明哥帮无双这个在连麦的时候帮无双站榜，特别特别的给台面。但是我一首曲子都没有给明哥弹，没来得及给他弹，明哥辛苦了。可以啊，那我们给大哥弹一首曲子，昨天真的破费了。那我们就弹一首想你的时候问月亮。
为大哥来一首曲子，倒杯水啊，喝了。来世太遥远，珍惜这段上天赐。感谢所有无双家们的捧场，家们点亮灯牌，帮无双点赞，摇旗呐喊，公屏上扣屏，真的非常辛苦，谢谢无双家们。我把音调一下，转个调啊。绝代佳人，风华无双，过奖了，过奖了，家人们，给大家。双耳昨天比赛太精彩了，谢谢家人们的认可。来，我们来一曲《想你的时候问月亮》。刚才无双在调音的，家人们耽误时间了啊。想你的时候问月亮，感谢明哥，谢谢我们所有无双家人们，无双家们辛苦了。
想你的时候问月亮，送给明哥，谢谢明哥捧场支持，感谢山雾哥，谢谢我们三号麦专业生产过滤网哥哥，专业哥点个灯牌呗，专业哥点个灯牌呗，欢迎浮影哥，欢迎一心一意，谢谢专业哥。明哥还想听什么曲吗？可以留言给我，或者你飘屏，飘屏特别好看。嗯，阿爸阿妈昨天是我连麦的那首曲子加麦，想听阿爸阿妈也可以，阿爸阿妈想听的加麦扣一波一，来跳舞扣一波二，三声十下扣一波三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对，昨天我弹的那一首连麦的曲子叫阿爸阿妈，是齐龙老师的歌。明哥你有什么想听的曲子吗？或者山舞哥专业哥想听什么曲，公屏上留言给我啊，因为我在弹曲的时候会比较专注一点，可能家们的留言公屏滚动比较快，我回复不及时，家们多多包涵啊。昨天弹的太好听了，谢谢夏雪，喝点水吧。哦，对，忘了喝水，我每天都会煮茶。直播间没办法沏茶，没办法用盖碗沏茶，所以我只能煮茶了。听闻远方有你也是可以的，嗯，先弹一曲阿爸阿妈吧，好不好？昨天我弹的这首曲子，这是谁呀？李导沟。无双妹妹好。没有条件呀。无双，无双妹妹要的就是没条件，有条件的话，你看我能这样式的吗？一道沟哥，Hello， 哈喽，无双，这是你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无双哥你好，欢迎双子，欢迎双子，一道沟哥哥，你这是开的你的大号来的吗？嗯呐，开大号了，嗯呐，大号来，你头发扬起来了，你还有小号啊，波哥？啊，有小号，小号完了不播了，用大号播了。哇，完了，波哥，你这个是头发扬起来了吗？你这中间不是原来有一道沟吗？没勾了，现在养出来了。五哥咋的了？五哥，抓冤种的，抓冤种。再抓，再抓。一二三罚四，能接吗？再抓，一二三罚四。嗯。我的天哪，你们都是大 PK 呀、啊！都打不了多少分，上几千票都饿得狼哇的都。都打不了多少分，上前面买票都嗷嗷求尿啊！八千票。我跟你说，无双，他八千票就打成这样，能破千票就行，就有希望赢。我大概能打个两三百票吧。哎，波哥，双子，波哥，你说一会儿如果五哥他要再输了的话，我们继续追着他抓行吗？等着说，五哥你输了好几把了是吧？太可爱了。我们就今天赖上他了，都跟着我感觉，我感觉五哥这把，来我们互换一下吧，无双。好，我感觉五哥这把得往死里揍咱们，真的。我知道。来，别磨叽了，庄元总，赶紧别磨叽了。你们，你们，你们，无双，你不用怕他俩，他俩小拉拉。笑死我了。好，闭麦，欢迎成宇哥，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啊！我的天哪，谢谢 Kiki。专门分享一波直播间，我不连麦的话人一直往下掉了，正好五哥连过来了。谢谢任阳。谢谢家们的支持啊，家们我们众筹票，龙家能到，欢迎家们。我弹个曲子啊，这个时候我得做做流量，弹弹曲子，加盟众筹票啊，众筹票，不要让我最后一名就可以了。阿爸阿妈，不要让我最后一名就可以了啊，家们，因为打的是最后一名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爱心走一走，对我们花花草草热气球，有什么上什么啊。
谢我商务哥，感谢家们的支持，谢专业哥，谢谢福音哥，欢迎我成鱼哥。来，家们众筹票啊，这一局是众筹票，我只要不是第四名就可以了，惩罚的是第四名啊，家们来一局守护无双走一波，家们扣一波加油，扣一波加油，扣一波加油，快快快快快快！跟着我追，我觉得爱离别已近，跟着我追。因为他们的粉丝量都很高，我连麦的话会给我涨涨直播间的流量人气，要不然我一直往下弹的话，我的人就一直往下掉了，家们好吗？谢家们，正好我弹着弹着对面连麦过了，连线四宫格，他们的这个粉丝量都比我高一点，人气比我高一点，谢谢大家的支持鼓励，来家们我们一起众筹走票，欢迎香木姐姐。感谢家们满屏的加油，我们是众筹票，这一局是众筹票了，我的天哪，只要不要是最后一名就可以了，家们把我们的血条把我们的这个分数走一走好吗？现在我们在第四名，我们现在是第四名，现在我们是第四名，第四名，谢谢大家的点赞，家们把我们的赞赞点起来，点到20万赞好吗？对，打完 PK 继续回家弹曲，继续回家弹曲啊，感谢家们的支持鼓励。哇，谢谢商务哥啊，谢谢专业哥，谢谢福音哥，来家们有啥上啥，欢迎女神天骄姐姐，天骄姐姐我还记得你喜欢听梅花泪，家们我们满屏快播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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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头不小，没有没有没有，第一场连麦啊，我们能够来个七开头是吗？第一场连麦，咱们第一场连麦，还有两分钟，还有两分钟，加油加油。就会 PK， 那 PK 也是涨人气的吗？无双的直播间第一场连麦，别让我输得太惨了，还有1分40，不要最后一名就可以，不要最后一名，有啥上啥守住，是的，有啥上啥守住，火箭来一个，大哥你给我上个火箭啊，欢迎神城豆儿，我的天哪，守波塔啊，家们学习桌来了呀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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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回来，你快回来，快一分钟，等一不等二，嗯，还一分钟，家们有啥上啥，爆无双舍不得，上到10000多票，上到10000多票，我应该不会第四名，上到10000多票，我们家男生女生都还回都没有回来，对，众筹票众筹票都还没回来，30秒，不要让我最后一名啊！不要让我最后一名，不要让我最后一名，还有30秒，不要最后一名，不要最后一名，快快快！能守个一局守个头，欢迎森林，嗯，谢成宇哥直升飞机，感谢成宇哥，谢成宇哥的直升飞机，一局守个头，一局守了，现在还是第四名啊，现在还是第四名，还有20秒，家们一起守个头，男生们一起守个头，一起守个头，谢谢成宇哥破费了，感谢成宇哥。还有10秒，我们一起守个塔，10秒，欢迎勇者无敌，10秒一起守个塔，大哥们，
感谢成宇哥，谢谢专业生产哥哥。第三名了，还有，快快快快快快，还有两分钟。第四名，真的是第四名。龙家啊，专业生产哥哥是龙家人的呀。哦，感谢大哥们的守护，你看大哥们。众筹票可以可以可以，没事，第四名就第四名，没事没事没事。大哥们已经很给力了，谢谢成宇哥，感谢成宇哥的直升飞机。哦，专业生产哥，你是龙家人的呀，欢迎欢迎。那待会跟你谈句问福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来。第四名是要干嘛？带特效啊？我带不了特效，给你。谢谢梅梅，感谢刘哥。刘哥感谢啊，送给你。Yeah. 这是我攒了好几天了，我都没给你。哎呀，五哥，你这是第一名啊！真的太帅了，谁玩意儿买的呢？你这，五哥，我跟你一连胜，我不想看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双子啊。我跟你说，我都已经想好了，我说波哥，要么就是你，要么就是我，我都想好了。我说啥了？啊？我说啥了？我说你要追着打他，肯定往死里揍你，揍咱俩。对呀、啊，所以我就想，我说这一局我们四的话，要么就你，要么就是我，我都没有想到是无双。无双家现在拉了没条件。我说他们家特别的厉害，我说实话，平时都是十几二十万的，我想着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就我俩，肯定是我俩。欢迎八八八，谁都有不好的时候，是不是？上把我不也打八千多票吗？打完八千多票，叫双子更小。打了六十万呀！我的天哪，六十万！对呀、啊，这个榜太牛了，六十万，我都看开了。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六百万啊，六十万，六十万，哇！深蓝哥，深蓝哥，五哥今天，哎呀妈。石兰哥，你走错屋了吧？五哥一场打了六十万，这太牛了吧！兰哥，你是走错屋了？能分点给我吗，五哥？五哥今天一天都可以轻松点，我不撒谎，稍微下播了。我今天呢，玩一玩可以下播了，五哥六十万了。我现在我想抓的双子跟小波，你知道吧？你这无双嘎啦就割了一脚。波哥你这好厉害，打了十四万、哎、这不是看着你条件不好吗？们我们好不容易找一点自信嘛，太牛了太牛了，一个十四万一个六十万，对吧？那个无双啊，哎，这个他俩估计也不能服嘛，你给咱们三个人谈一曲就行了，嗨曲，谈个嗨曲行吧。敢揍我波哥，那满屏哥在这我必须爆炸、啊、我上个厕所，马上回来，你们先听。我来顶着，来，我来顶着。哎，他上厕所了。布哥，五哥，五哥，你们打了那么多票，不得好好谈吗？一个十四万，一个六十万的，我不撒谎不说啊、哦，我不撒谎，我这么长，你问五哥，我这么长就这两天，数今天条件算不错的，能打出一万多票。这七友哥在这边抽奖，哥、啊、抽奖礼物都给我刷了，又不费了。十四万的六十万嘛，太牛了，我不得好好谈一曲吗？我的天哪，大哥们破费了，打那么多票，太给我面子，来个一老吊胜怎么样？还是精忠报国？来吧，那个五哥你罚双子呗。他妈抓冤种，你咋罚他？我倒是想罚他呀。哎、那我说你谈一段吧，谈一段，谈一段就行了。谈一段好，谈一段。那谈一段这个抓的不是为了抓你来的，对，谈一段大伙听。他不是为了抓你来的，啊、哦，他为了抓，为了抓抓我。没有没有。月老掉线，抓啥呀？来个嗨曲。那么三郎哥得过劲了，又不又废了啊？又得了。你还不清楚是咋回事吗？欢迎自带哥，月老掉线，他们准备啥坑我吧？我上厕所，他们说我坏话了。没有。拜拜七九哥，谢七九哥。拜拜七九哥，谢谢七九哥。今天没看着李密开播，不得劲儿啊。没事来啊、哦！
好的，我关注了。这是才艺主播。下次跟五哥好听好听好听，我得准备一百。感谢香菜，得得一杯那个那个。波波，你这条件不差吗？这个、听首歌都礼物能刷刷刷。哇，波哥，我也换个小号。无双妹妹，那我走了啊。然后那个小波换啥换？小波哥跟双子，你俩不服还可以玩啊。我走了，拜拜。不服再组团过来。走了，无双。啊啊，五哥拜拜，波哥拜拜，波哥拜拜，拜拜无双，拜拜无双。拜拜拜拜！我天，波哥，我俩今天是干啥了？波哥说：“谢谢，哎，专业哥，专业哥，你是龙家人过来的，昨天来的，对不对？专业哥，我给你弹一曲《问佛》，你想听吗？专业哥，破费了，专业哥，我的天哪！加盟给我们一号麦专业哥点点关注啊，专业哥，专业生产过滤网，专业哥你是哪里的呀？谢谢福音哥，我看一下。”宁波的呀，哦，你在我隔壁耶，专业哥，你在我隔壁，很好，很棒，谢谢大家啊，没事，这刚才输了就输了，我主要是把流量能做上去就可以，就他们的人气都比我高一点，那我跟他们连麦，这样的话，能把我的人稳住就可以。好，好的，专业哥，商务哥，谢谢商务哥帮我捧场啊，那我去换一台琴啊。大哥们，我去换一台琴啊，换一台降 E 调的琴啊，好好的给大哥弹一首曲子。你是哪里的？我江苏的呀。我是哪的？我江苏的，专业哥。无双是江苏的，在你隔壁吗？你浙江吗？我去换一把琴，家们啊。我在江苏啊。哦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欢迎欢迎。眼睛好美，眼睛美吗？还好哎，就是我平时可能不化妆吧，不化妆皮肤保养的比较好吧，最好的保养就是睡眠，不化妆，没有什么眼影啊、眼线啊，不用天天画来画去卸妆，不用，就这样简简单单。我也是江苏的二师兄，嗯，好的好的，无双也没有多漂亮，就是比较长得。清秀一点吧，干净一点，清新一点，长得没有那种浓妆艳抹的，我不喜欢。我这两天我还想去做个指甲呢，想来想去不能做，做了感觉会很奇怪，就这样干干净净的最好，对不对，家们？哎，我看一下，我调一下调啊，家们，是不是在这个准的调上？对吧，家人们，像孙俪啊，有的人说我像那个什么梅婷啊、孙俪啊、张天爱啊，还有什么范冰冰啊，都来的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普通人。